现在带你来看到连办四年，去年还报台北小巨蛋的爱在四月天演唱会，由基督徒艺人集结而成。昨天晚上是再度海翻全场，带你来看看现场情况。小巨蛋的朋友，歌后 Elva 萧亚轩星期天晚上小巨蛋开唱，海翻全场。群性感热舞之外，也大展歌喉。去年还翻台北小巨蛋的爱在四月天演唱会，今年再度集结众多基督徒艺人，为爱一起发声。轮番上阵，精彩的演出就是为了鼓励大家相信希望，实现梦想。